第一次课呢，我们得到了一个波尔兹曼方程。这个波尔兹曼的方程呢，是做了持续时间的近似的波尔兹曼方程。所以我们在那个非平衡态的统计力学下面，我们的最终目标啊，是要把 f 这个表达式给求出来。我们想知道它的分布函数，或者说这个分布函数随坐标速度以及时间的变化是什么样子的。我们想知道这个波尔兹曼方程就是告诉我们这件事的。在第一节里边，我们发现波尔兹曼方程是可以写得出来的，只是由于碰撞项所导致的那部分太复杂了，我们做了一个近似，就是把偏 偏 t 其中由于碰撞项而导致的叫做是 f 减 f0 除以套0算了，就是给了一个叫持续时间 τ 的表达式，τ这个量，然后我们就直接写出了一个近似的方程。这个近似的方程当然它也有用，我们还拿它做了很多事情。第二节、第三节就是这个。那第四节呢？现在我们开始不要做这个近似啊，我们把刚才就是上一次课所做的近似表用完整的考虑了它的微观的碰撞而导致的我这个分布的变化，把这个考虑进去，那么得到的方程就是叫做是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就这里面不只有微分，还有积分。前面我们在第一节里面只有积分，只有微分。好，这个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我们可以把它拿来进行一些推导演化。其中有一个重要的定理，就叫 H 定理。H 定理就是来自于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的。那再后面呢，我们接着还是对这件事情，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我们没有应用啊，只是拿它来做推导。我们回到平衡态，就在平衡态的时候，这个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有什么表现？它表现就是会有一个叫做是气质平衡的条件，然后以及在这个气质平衡条件下面，我们可以推出一些相应的条件，也是在平衡条件下面，我们会有一些什么现象出来，在这一节里面出来。好，下面我们开始这个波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我们的最终目标是把 f 分布函数求出来。这个分布函数在第一节里面我们也说到，它是包括了运动部分和碰撞部分这两部分的，而且我们前面是对碰撞这部分呢做了一个近似。我们就说在一个特征时标里边，它们都发生了一次碰撞，然后呢它就会趋向于平衡。我们说这个碰撞项是导致它往平衡走的趋势的那部分，运动项不会使它趋向于平衡状态啊，只有碰撞项会让它趋向于平衡状态。我们说这一项我们做个近似就算了。现在呢，我们到这个碰撞的细节里面去，我们看看这个分子之间的碰撞到底使得我们这个分布函数 f 发生了什么样的影响。当然你要做这么复杂的，你想我这个气体里面有那么多分子，然后都会发生相互碰撞的，你要是还做得很把模型你不做点简化的话，那几乎都不可能做。所以我们做一下简化。这简化一个是我们假设它是弹性碰撞的钢球，就这个分子是弹性碰撞的钢球，有大小，然后两个分子碰一下，然后各自分开，这一个假设。然后第二个简单做简化的近似呢，是说我们不考虑3个或者更多个分子之间的同时碰撞，我们只考虑2个分子碰撞。
3个同时碰撞那个不考虑。这个就意味着我们要求啊，这个疏密度要比较小。疏密度小的话，它们本来碰撞的频率就小，那么你多个分子一起碰撞的几率就更小了，那就可以忽略掉。好，我们忽略掉多个分子的碰撞，只考虑2个分子之间的碰撞，这样就显得比较简单了。好，2个分子之间的碰撞，这个你要描述起来还是蛮简单的。我描述2个分子之间发生碰撞，就是用 m1、m2 来描述这2个分子的质量，用 d1、d2 来描述这2个分子的半径。注意到还是刚性球的碰撞，所以这个 d1 和 d2 就是固定的值。还有呢，在碰撞前和后，我们分别用 v1、v2 以及 v1 撇、v2 撇来表示它们的速度。开始的时候以 v1、v2 2个过来碰撞了，然后再分开的时候 v1 撇、v2 撇。在这个碰撞的过程里面，很显然它要满足动量和能量守恒。那么关于这样一个碰撞，我就可以写出它要满足的方程。这个方程很简单，就写在这儿。动量守恒就是 m1v1 加上 m2v2 等于 m1v1 撇加上 m2v2 撇。能量守恒就是1/2 mv 方加起来相等。所以这儿就有动量守恒和能量守恒。这是几个方程呢？这是4个方程。我们有几个未知数呢？我们有6个未知数，分别是 v1 撇和 v2 撇。好，我们有4个方程，6个未知数，怎么样？不够解它吧？是解不出来的。我们差什么呀？2个分子之间相互碰撞，原则上来说，我只要知道了初始条件，一定可以知道那个末态的条件，是不是？所以我这肯定还缺什么已知条件？已知条件是什么呢？你想想，那个它们碰撞，因为它是刚性球，跟我们以前的那个正碰不一样。你把2个当做直点来碰撞的话，那个时候是没有考虑到它的那个叫做是瞄准距离的。有一个东西叫瞄准距离，大家应该还记得吧？就是我有一个，那个时候一般都是考虑的那个什么有库能力啊或者引力的时候，有一个瞄准距离，我中间有一个，另外有一个，它和它发生碰撞的时候，并不表示它一定要撞到它的质心，而是说有这样一个距离叫 d 瞄准距离。根据瞄准距离不一样，它发生那个所谓的碰撞之后出射的角度也不一样，对吧？所以这儿就会有一个瞄准距离一个新的测量在里面。对于我们这儿来说呢，我们不用瞄准距离，我们用方向，因为我们肯定是需要一个方向的，它在碰撞前和碰撞后不是正碰，直接就来了回了。那个时候我们不用定义方向，方向确定的。这个时候我们肯定要定义一个方向，一个方向呢，我们就这样来看，就这是分子1，这是分子2，它们俩碰撞的时候肯定会有一个接触的点，这个点和2个球心的连线就会有一个方向了，这个方向就可以是唯一确定的值。这个方向含有几个量啊？方向是含有方向，注意啊，方向是单位方向，所以只有2个量，只有西塔和 phi 2个方向，2个量。这2个量确定就意味着我又确定了，刚才不是那个4个方程6个未知数吗？我又确定了2个方向之后，就意味着我这个可以唯一的解出来了。所以
在给定这个方向 n 了之后，我就可以把刚才的这个碰撞唯一的解出来，解的结果在这儿。当然过程很烦，因为你这里面有这么多，还要加上这个方向，你要解出它呢，你的费一点功夫。不过结果是在这儿了，结果这里面就是 v1 撇 v2 撇等于这边是跟 v1 和方向相关的，下面的是 v2 一撇，它们俩都跟 v1 v2 相关，并不是单独的相关性啊。好，这个解就有了。这个解它有特点，特点是什么呢？它可以它可以把这个互换，它可以把 v1 和 v1 撇互换 ，v2 和 v2 一撇互换。也就是这个解我可以写成这个解的形式。我把刚才的 v1 一撇全换成 v1，v2 一撇全换成 v2， 相应的把 v1 全换成 v1 一撇，v2 全换成 v2 一撇，它照样满足刚才那个方程。为什么呀？你看看原始的方程，原始这两个方程，你看完全对称，你把两个换一下，形式一模一样，所以你这个就可以把这个 v1 和 v1 撇互换。好，互换之后，我还要做一件事情。互换之后，你看这儿有个 n， 这儿有个 n，n 是表示的是方向矢量，那个方向矢量在这儿有个 n， 这儿有个 n， 这两个 n 实际上是相乘的，对吧？是相乘的话，我把它都在前面加一个负号，没问题吧？我这儿加一个，这儿加一个，就跟没加一样。但是我加了一个，它的含义就不一样了。它的含义体现在下面这两个图上。我们先看第一个的含义，就是刚才上一页里面 v1 撇等于 v2，v1 撇等于什么 ，v2 一撇等于什么的那个，它意味着我以第一个粒子以 v1 的速度进来，第二个粒子以 v2 的速度进，它们碰撞的方向矢量是 n。碰撞之后，第一个粒子以 v1 一撇出去，第二个粒子以 v2 一撇出去，这是刚才那个碰撞。而这个表达式呢？这个表达式意味着我开始以 v1 一撇，就是第一个粒子以 v1 一撇进来，第二个粒子以 v2 一撇进来，碰撞。这个时候碰撞的时候，方向矢量我还是以1为起点的，方向矢量跑到下面来了，所以这个 n 和这个 n 是相反的，方向相反的，所以这儿加个符号。v1 一撇的这个粒子以 v1 的形，v2 一撇的这个粒子以 v2 的形式出去了。就是刚才那个两个式子所表达的含义，就分别是这两个。这两个的意思又是什么呢？这个我们叫圆正碰撞，这个叫圆逆碰撞。圆碰撞就是说我只考虑了中间的一个粒子做代表的，这是最基本的，所以叫圆碰撞。然后这个碰撞呢叫正碰撞，我本来是以 v1 的入射速度变成了 v1 一撇，v2 的入射速度变成了 v2 一撇。逆碰撞说的是我用原来的一撇的这个速度进来，然后以没带撇的这个速度出去。
叫力碰撞。为什么这个东西我们叫力的原因在？注意到我们这一节课是在干什么？我们是在求那个分布函数 f。我们求 f 就是求 f d 欧米伽 d 套，这个欧米伽是指的 dvx、dvy、dvz。我们是在求在某一个速度范围里边的粒子数。我这个碰撞的含义是什么呢？我这个碰撞的含义 v1、v2，它本来在我这个范围里边，比如说对于这个 v1 来说，我 v1 本来在这个范围里边碰撞了一下，跑到 v1 撇 ，v1 撇就不在我这个范围里边了。我这个叫正碰撞，使得我这个范围里边的粒子数减少了，少了一个走了。逆碰撞刚好相反，我这里边本来没有这个粒子，它本来是速度 v1 撇的，经过这个碰撞进来了，变成 v1 了，所以使得我这个 d 欧米伽这个范围里面，下空间的范围里面多了一个粒子，所以一个叫原正碰撞，一个叫原逆碰撞。好，这个是碰撞，是单个的一个碰撞。我们显然不只求一个碰撞，我们要求的是碰撞频率，就是在单位时间里面到底有多少个这样的碰撞，有多少个这样的碰撞？当然我们就得一个一个来数啊。我们来数一下有多少个碰撞。数是这样数的，我们以分子一为那个点，我们假设这个分子一在这儿不动，看看外面有多少个撞过来。好，撞过来呢，它会撞到哪儿去呢？我们要分析的是分子二它的质心，我们要看看它的质心。质心这个你相当于抓住了问题的本质，你不要看别处那个复杂。你看质心会到哪儿算碰上？质心只能是在这个面上，这是一个球面，在这个面上的时候表示碰上了。这个面就是叫以它为球心的，以 d1、2 为半径的球面 ，d1、2 等于 d1 加 d2， 也就是它们俩的半径的和。好，在这个面上算碰上了，那我们有多少个粒子在某一个 dt 的时间里面会碰到这个面上来呢？我们就要对它进行积分，但是积分之前我们先进行那个微。我们看看微圆上，就是我在这个面上挖一个小，就是这个整个的面上挖一个小面圆。这个面圆的面积呢，我叫 d1/2 乘以 d1/2 的平方啊，乘以 d 欧米伽，也就是我这个角度我叫 d 欧米伽，这就是它的面积。这个面积再乘以一个高度，就是体积。那高度是多少呢？高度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我知道有多远的粒子可以碰过来。我可以知道就是在速度是相对速度啊，就是我原来的是 v2， 你这个是 v1， 那在它的坐标里面看就是 v2 减 v1。以 v2 减 v1 这样一个速度过来的粒子，它在 dt 时间里边，就是 v2 dt 这么长里边，这个里边所有的分子2都能撞过来，所以我这个体积就有了。体积就是，在哪儿呢？啊，一直到下面去了啊。这体积我等一会儿再写。体积就是这个面积乘以那个高，啊，好，这个我们刚才都已经说了，就是这个 d1/2 表示它的那个 d1/2 表示它的那个大的这个虚线表示那个圆的半径，
还有呢，M1反正我就在这儿没动，M2就是这个上面这个圆圈，我们刚才要算的这个体积，我们把这个腐化效应放这儿，要算的这个体积就是这么多，就是这个 D12是这个的长度 ，D12 cosine 那个平方 d 欧米伽是它的面积，但是这是斜着的，我把它弄成正的话，要乘以一个 cosine 西塔，cosine 西塔在这儿，要乘以 cosine 西塔算正的底面积，然后再乘以高，高就是 V2 dt。好，这是我刚才算出来那个体积。在这个体积里面有多少个 V2 多少个2的分子啊？就会转过来的分子数了。注意到，我要算分子数就是这个，就是 F d 欧米伽 d 套，d 套是体积，相当于现在我把体积已经给出来了，所以我再把 F dW 放进来，就是总的分子数。那么总的分子数就是 F2 d 欧米伽2，然后再把这个体积拿过来。这就是有这么多个会转过来的分子。我们注意到这个 F2 的含义啊 ，F2 实际上是指的 F2 V2T， 也就是我那个转过来那个分子它的速度 V2 有一个叫 V2 的这个值。好，这是转过来的分子数，然后这个分子数里面有一个量叫这个东西，我不要这个 dt， 从这儿开始到这儿，这个东西我把它另个名字叫 lambda， 为了写起来简单一点，暂时看起来就是为了写起来简单一点。那么刚才这个式子，我就把这里面写成 lambda 的话，那就是 F lambda， 然后 d 欧米伽2 d 欧米伽 dt， 啊，写起来简单一点而已。好，这是我把第一个分子固定在这儿，然后我算出来有这么多个会在 dt 的时间里面转过来。可是我还没说我的分子一有多少个呢？我有多少个分子一呀？分子一的个数一样，我要看 F1 d 欧米伽1 d 套。我有这么多个分子一，所以我的分子一也可以写出来是这么多。那两个碰撞的频率、碰撞的次数多少个？我有这么多分子一，每一个分子都会被碰这么多次的话，我总的碰撞次数就是它们俩相乘吧。所以我总的碰撞次数就是 F1 F2， 然后 d 欧米伽1 d 欧米伽2，然后 lambda d 欧米伽 dt 一套全碰上，就是我的总的碰撞次数。好，总的碰撞次数写出来了。然后我们注意到，刚才这个碰撞说的是正碰撞，就是我分子一本来在 d 欧米伽里边的这部分，被外边来那个粒子把我撞走了，所以这么多的碰撞次数都是使得我这个分子一在这个 d 欧米伽里边跑出去的。你碰一次，我就有一个这样的分子跑出去了，使得我在这个相空间里边粒子数减少了。刚才我们说了，除了有正碰撞，还有逆碰撞。这个逆碰撞就刚好是使得我在这个 d 欧米伽范围里边粒子数
分子一的数目增加的那部分，那我们可以把那部分也写进来。那部分写进来的方法很简单，我们前面已经看到了，它是对称的，所以你就把上面这个数字抄下来就行了。只不过要注意到，它碰完了之后，它是 F1 撇还有 F2 撇，所以它那个逆碰撞的时候，它的初始的分布是 F1 撇 F2 撇。那当然也就会是 d 欧米伽一撇 d 欧米伽2一撇，还有那么的一撇。有一些东西是没变的，欧米伽 t 套这是没变的。你要取一个体积元，就是那个立体角，立体角本身是坐标，没变。时间我是给定的某一个立体的时间，这个没变。然后 d 套呢，是我对那个分子一说的，给它一个空间范围，这空间范围也没变。所以这个 d 欧米伽 dt d 套本身和上面的是一样的。好，这就是我的逆过程，使得我在某一个相体积里边粒子数增加的那部分，增加的是这么多，然后减少的呢是这么多。当然我们要算总的的话很简单，是不是？我就把二者相减，就是我总的变化。当然这个相减有点不那么方便，因为你这儿有那个欧米伽一撇、欧米伽2一撇，还有那么大一撇，这些上面放在一起不太好。不过有办法，这办法就是 d 欧米伽1一撇 d 欧米伽2一撇刚好等于 d 欧米伽1 d 欧米伽2，它们俩相乘，本来这是坐标变换啊。这个坐标变换原则上来说，我就应该写出它们的变换矩阵，然后发现那个变换矩阵等于1。但是书上有证明，证明这个就是一样的，证明起来也挺简单的，就是也是考虑到这个正碰撞和逆碰撞两个的过程是对称的，所以它这个也会是一样的。还有一个呢，是那个 lambda 我们刚才按照定义是什么 d 平方 v cos西塔，这个 v cos西塔就可以写成这个 v2 是相对速度，相对速度就可以写成矢量的形式 v2 减 v， 你这不是有 cos西塔吗？就是这个矢量的形式点成 n 就是那个碰撞的方向矢量。这个你可以反过来写，你写成 v2 一撇减去 v1 一撇，然后再点成 n 一撇。你要是写成这个样子的话，这两个你去看原来的那个碰撞啊，你去看原来的那个碰撞，你会发现这两个确实是相等的。然后这个你既然写成这样的话，那它就跟这个定义是一样的了，变成lambda 一撇。所以 lambda 等于lambda 一撇。那么上面这个式子里面呢，这三个撇我就可以把它去掉，变成这个增加的粒子数。变成了 F1 撇 F2 撇，然后后面的这个东西和这个就是一样的啦，是一样的之后，我就可以很方便的写出这个粒子数的变化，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了。由于碰撞而导致的我的分子一的分布的变化，这里我加那个一，偏 F 变 T 偏1，因为我是考虑的是分子一它的那个分布的变化，它由于碰撞而导致的变化就等于这个东西减去这个东西，这个减掉，就是 F2 一撇 F1 一撇减去 F1 F2， 然后还有各种 d 欧米伽2啊，然后lambda d 欧米伽 dt d 套啊，还有 d 欧米伽1啊，这些都写上。写上之后，我们考虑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左边是针对分子一来说的，它的分布的变化。那么我们刚才假想的那个分子2啊，就应该是对它进行积分。
就是各种各样的分子 r， 你都得把它算进来。所谓的各种各样的分子 r， 就是你有各种频率，各种速度的分子 r。还有呢，这个欧米伽是指的各种碰撞方向的，各种碰撞方向的分子 r， 你都把它求积分，就是求和，都求和求起来。这就是所有的碰撞，所有的碰撞会合起来导致的我这个分子一它的分位的变化。好，这个方程说的是在分子一里面有一个d 套是那个某一个空间范围，某一个速度范围，也就是某一个项空间里边，在某一个 dt 的时间里边做的改变，由于碰撞而做的改变。把这个带到前面的那个方程里边，带到前面的那个那个就是第一节啊。第一节我们说你的分布的改变就是偏 f 偏 t 分两项，一项是由于运动，一项是由于碰撞。关于碰撞的这一项你已经写出来了，那我就可以把这个带到前面去，写出完整的方程。注意到我们在前面写那个玻尔兹曼方程的时候，我们用的是 f， 所以在这儿呢，我们也不要这个一了，我们把这个所有的一都去掉，把一都去掉，就表示我考虑的是某一个分子，不给它加一。但是呢，我另外有一个，你这儿不是有那个2的那个，我就给它换一个下边叫1，就表示和我要考虑的那个分子不一样，是有一个东西来撞它了，把那个撞它的都要积分掉，那么就得到了这个新的方程。这个方程就是把这个里面的拿进来，就这部分放到这儿来。这儿本来是我用除以时间近似得到的 f 减 f0 除以套，现在我用考虑了详细的碰撞过程之后得到的是这个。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f1 撇，我在这儿叫 f1 撇 ，f2 撇我叫 f1 撇，那这个 f1 叫 f2 我改叫 f1 了。这个方程有积分，有微分，所以就叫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说的事情跟前面一样，除以时间近似的方程一样，是说在这个非平衡的过程里边，我的 f 分布函数的变化所应该满足的方程。那这个方程呢，会有它的各种性质，其中一个性质就是 h 定理。我们从这个方程出发，这还是刚才的玻尔兹曼积分微分方程。这个积分微分方程呢，我们可以对它做一些变化，你定一个新的量叫 h， 这个新的量我们叫 f log f d 套 d 欧米伽，这相当于是分布函数的一种新的形式啊。所以这个 h， 这个新定义的这个 h 这个量是我们人为定义的，它的含义呢，勉强可以算作是分布函数。好，这个 h 是人为构造的，这个人为构造的量，你也可以对它进行对时间求导数 dh/dt， 你可以做这件事情。那刚才是 f log f， 你在对时间求导数，你时间求导数你要是放到这里面来的话，它应该是跟这两个东西要无关，不是无关，就是对它们不做导数，所以你这个在这儿是 d， 在这里边就变成偏导数，偏 f log f 偏 t。这个很容易，你就可以把它写成这种形式。
把它展开一下。以前这个 f 对这个 f 求编导就是 log f， 你再对这个 f 求编导就是这个是 f， 这 f1/1，所以变成1了，那就是1加 log f， 然后后面有偏 f 分 t， d 塔 d 塔。注意啊，这纯粹是我们定义的一个新增量叫 h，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h 的性质啊。然后这个 h 的性质最后得到的就是 h d 哎，你这儿有偏 f 偏 t， 这个偏 f 偏 t 我们刚才不是有吗？这玻尔兹曼轻微分方程，所以你把那个玻尔兹曼轻微分方程里面的偏 f 偏 t 全给搬下来。这个很长，包括3项，3大项，一项是这个，在这儿。一项是这个，这个是在空间里面的运动，这个是在速度上面的运动，还有这一项，这一项是在碰撞所导致的分布的变化。所以这儿1、2、3三个，我们来分别对这3个求一下，看看这3个各自的积分是什么东西。对第一个这个 Vx 偏 f 偏 x，Vy 偏 f 偏 Vy， 这些是可以写成 V 点成 f 的梯度，可以写成这样。好，这个1加 log f 呢，我根据这儿做的同样的事情，你看到这事儿，我也可以回回去变成那个，把这个 f 拿进去，变成 f log f。这个拿进去变成 f log f 乘以 log f， 再呢，你这个 v 点成 f log f 的梯度，你又可以改写成它点成 v f log f， 这是矢量的变化，矢量一个倒三角之间的变化。好，那这个倒三角点成这个东西，我们可以用高斯定理，可以改成面积分。这个面积分，西格玛就是这个面。这个面点成 vf，f 点成 v，f log f， 里边有个 v。注意到 v 点成面。这个面可是我在那个，相当于我有个盒子，我有这个盒子里面把气体都装着，我是在这个气体最外面做的一个面。这个面是最外面，也就是说你不可能有粒子跑到我这个面外面去的，那么你这个 v 点成这个面就总是等于0的，你不会有东西出去。那这个东西就等于0，所以这个第一项是等于0的。我们再看这个第二项，第二项在这儿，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第二项，也是 x 偏 f vx 偏 vx 这一项啊，你同样的。首先是把这个 x 拿进去了，这 x 拿进去，我们前面说过 x 就是逆，那个逆和 vx 是没关系的，我们在那个第一节里面说过，它可以和 vy、vz 有关，根据你是重力啊还是那个还是电磁力，但是它可以把在跟 vx 没关，它可以拿到这里面来，拿进来之后呢？这个又可以拿进来变成 log f， 这个东西变成 log f， 那就写成了这样3项。这3项，你可以看，这个基本上就是全微分的形式。当然这里边 vx 你还有 vy、vz 了。你这偏什么？偏 vx， 你那儿 d 欧米伽里面有个 dvx。所以这就变成全微分的形式，然后就变成了一个从负无穷到正无穷的球差。
Vy、Vz 还在，这边呢是一样的，这边只不过一个是 Vy， 一个是 Vz， 负无穷的正无穷。那很明显，这个里面有 f 等于正负无穷的时候，肯定都是 f 在 Vx 等于正负无穷的时候，肯定都是零，就是没有，几乎没有。那这个就等于零了，所以我们总体上也是等于零的。也就是说刚才那个，由于在速度方向上的所谓的运动，也不会对 h 这个值产生影响。于是剩下的就是 dh dt 等于这个由于碰撞所导致的了。好，这个 dh dt 仅仅跟碰撞相关的话，实际上这个 dh dt 它就有一个含义。我们前面说过，碰撞是改变我的分布的，所以这个 dh dt 它就意味着跟分布的改变相关。dh dt 表示的是我从一个分布到平衡分布的一个趋势。好，具体的含义我们后面还会再说到它。我们下面直接来看这个表达式如何把它算出来的。这算出来呢，你看这儿有1加 log f， 这儿 f1 减去 f1 看起来挺复杂的样子。不过有简单的办法，简单办法就是根据两个对称，一个是在坐标上有一个对称性，一个是在碰撞上有一个对称性。碰撞上那个正碰撞和逆碰撞的对称性，书上写的有，我们不进入细节了。根据这两个碰撞，你可以得到下面的这个结果。这个结果就是把这里面的1加 log f 可以换成1/4的 log ff1 减去 log f1 就是把这部分可以写成1/4的这个东西。后面的呢还是照抄的。写成这种形式有一个好处，这种形式你看，这个和这个一样的，这个和这个一样的，也就是说，我可以把这个叫做 x， 这个叫做 y， 我这个积分被积函数就相当于是 x 减 y 乘以1的 x 方减 1的 y 次方，写成这种形式，它意味着一件事情。就是一定会大于等于0。我 x 比 y 大的时候，1的 x 次方减1的 y 次方也会大于0。x 比 y 小的时候，这个也会小于0。所以这个总是会保证它大于等于0的。那也就是说，这个被积函数总是大于等于0的。被积函数总是大于等于0的，你的积分就相当于求和，你这个求和里边所有的项都是大于等于0的，那你总的也肯定是大于等于0的。前面有个负号，意味着这个 dh dt 是小于等于0的。dh dt 小于等于0，就叫 hd。这我们推出来一个 hd 里，这 hd 里是根据我对 h 有一个定义，定义为 f log f， 然后这套利用表进行求积分，然后定义了这样一个 h 函数。这个函数我们发现它对时间求导数的话总是小于等于0的。这个对时间求导数总是小于等于0，我们前面说过，这个 h 它跟运动所导致的分布的变化没有关系，它只跟碰撞所导致的分布有关系，而碰撞所导致的分布的变化是意味着它往平衡的方向走的。所以这个 h 小于等于0也是告诉我们它的一个运动趋势，就是它的分布的
改变趋势，往平衡的方向走，而 THDT 就是下列的状态。那我们下节给大家讲。